我最期待的是客人纪念消费的声音，就算再辛苦啊，也不觉得累。老板，来碗面。好嘞。我最期待的是门那头迫不及待的声音。来了来了，您的外卖，谢谢。一天中，我最期待的就是清晨咖啡豆的研磨声。我最期待的是家乡变美的声音。山里的孩子读书的声音，能够把所有余下的时间用到孩子们身上，我就足够了。我是宁夏人，我现在就是高山耳背星。我最期待触摸历史的声音。我最期待儿子来电的铃声。爸爸妈妈，我快来接亲。我最期待脑海中的想法在鼻尖流淌的声音。我最期待清晨回到家里的那份宁静。我最期待的是第一次听见他的心跳声。我最期待的是平稳的呼吸声。我永远忘不了那天雨水打在锅体上的声音。雨再大，也仍然来迎接这些残留。我最期待的是爸爸的喇叭声。再见啦！我最期待过年回家团聚的声音。中国人心往一处想，劲往一处使，同舟共济，众志成城，就没有半本的事迈不过的坎。